台西乡公所上午伫二楼咧登记乡模范父亲以及好人好事表扬大会，由台西乡长特助丁胜龙主持，各村村长嘛拢热切参加，并且就台来进行颁奖。今年总共十五位各村推荐的模范父亲，以及十五位好人好事代表接受表扬，场面隆重热闹。也祝福他们，也恭喜他们。同时，我在这边呢，也祝福全天下所有的父亲都有一个好的、快乐的这个父亲节。在此啊，表示啊，对各位一种敬意。虽然今天吼，啊，所生产的礼品啦，吼，啊，不是非常贵重，但是这非常表示肯定吼，啊，从嘛一定一份的供应啦，吼，啊，希望在这供应以后吼，啊，会当有人继续吼。啊，为咱这地方吼，啊，认真拍拼，提升方言吼，咱地方在更加进步、更加发展吼。今年各村推荐的模范父亲当中，台西村九十岁赵六是今年上高龄的模范父亲。山寮村的丁进业代表台西乡接受官府表扬。另外，海南村好人好事代表丁安文，平时热心公益，服务地方，相当值得肯定。哦啊，非常恭喜啦，恭喜啊！都伊受到咱。台西乡公所李乡长的肯定，我啊代表咱台西乡公所参加这次咱县政府的父亲模范父亲表扬。平常也是伫阮村内内底受到大家的肯定，啊，才会当予乡长来做肯定，来代表了咱台西乡，非常的恭喜，感谢，谢谢。欢喜哦，感谢阮村长甲阮乡长啊，来甲恁推荐的啊。为着要欢度父亲佳节。不少受奖人员的冠绍全家出动，献花祝贺。最后十五村推荐的模范父亲、好人好事代表，分别以上台来甲长官、贵宾、村长以及冠绍来合影留念，现场气氛温馨欢乐。记者黄龙宽采访报道。